家属站在船之前，手上拿着一叠金纸招魂，场面令人鼻酸。因为这里日前发生一场工安意外，造成一名工人不幸身亡。我们自己在做的时候，我们都知道，做指挥手的人反应要很快，而且他在船上的经验也不是说很足够，现在就是因为没有人，他算比较资深，没有人的话，那就上去。这个月17号凌晨，基隆港东11码头，一名45岁竹姓工人负责指挥桥式起重机司机将货柜吊挂至船上，因为风浪9级，地面机具被风吹动，固定桩断裂，货柜脱离轨道来回摆动，直接撞上竹姓工人，导致他挤压在货柜当中，当场失去生命迹象。伊这个做跟这个做是同款的，伊即马就是这个崩裂，崩裂，这种怎么回事嘛？因为机械强度不高，一名员工表示，事发当晚疑似有卡损出问题才会发生憾事。警方事后依涉过失致死罪，将黄姓督导及操作起重机的许姓司机以2万元交保。至于详细事故原因，仍在调查厘清中。这起意外后，有内部员工出面指控，因人手不足，导致许多人每天工作超过12小时。工安意外是否与超时工作有关，警方还要再调查。他有2艘船在做的时候，他没有顾这一艘，这一艘就没有顾到，所以变成这个样子。公司严重人手不足。死者是公司资深员工，已工作8到10年。这次意外让其他员工都相当害怕。翻开公司近期裁处记录表，可以发现不是第一次让员工超时。从2016到2008年，都曾违反劳基法，被劳动局开出2到8万的罚单。民视新闻陈崇汉基隆报道。